台立法机构近日传出员工被霸凌的案件。据台湾媒体报道，一名胡姓员工指控自己遭到上级言语霸凌。为了申冤，他在台立法机构以一步一跪的方式向台立法机构秘书长林志嘉陈情，引发台媒关注。台立法机构所谓司法委员会刚要开议，就有台立法机构公报处员工下跪陈情。这位胡姓员工一步一跪，从主席处跪到台立法机构秘书长林志嘉面前，向他递交陈情书，说自己遭到上级秦姓处长的言语霸凌。做长官的要问事情的时候就好好问，不要一直用一些言语上面霸凌，就对下属产生各种压力。接获陈情书后，林志嘉也立刻询问细节，并允诺当天就会处理这起霸凌案。今天早上才知道嘛，所以我想我们会后会处理，谢谢，一定会妥善处理的。东西都是以偏概全，不行，做这个这方面的坚持，我不是不愿意回复，可是你这样子片面来做这方面回复，我不接受。台媒称，有目击者私下透露，事情的起因是在10月31号，因为秦姓处长打了3次电话都没有找到人，所以很生气。而胡姓员工则说，当时确实没听到，不断很大声，所以那一天晚上之后就到今天都晚上都睡不好觉。台立法机构霸凌案，双方各说各话，但演变成跪地陈情，也让争议浮上台面。